等一下，双方的第三局啊，这把魅老师是掏出了女巫，对面的话差点以为是四猛男，最后反手转了一手祭司。从阵容上面来看呢，这个阵容其实打女巫有点难打，有点没法打。上来的话抓皮皮虾的前锋，一波拉球，选择抓前锋，可以的前锋，我觉得就前锋击球手二选一吧，祭司不是特别好去处理。甚至这边祭司如果在河边打洞，对于穷者来讲牵制女巫都有可能牵制起来的。但魅老师这个女巫的熟练度到底有多高就不知道了呀，上来抽刀没有中，看起来虾哥这边牵制的游刃有余啊，这是个飞轮双弹前锋。哎，这飞轮双弹前锋有点说法的，放狗，第一只狗咬中以后，我感觉原生刀可能起不了，他这边要起寄生刀。寄生刀的话就是狗加信徒，狗加信徒起第一刀，然后再拉脱以后本体放狗带走这个前锋。哎，这边切前锋飞轮，这个不交狗影响击倒虾哥的前锋不太可能，这个前锋手里面的一个位移能力太强了。而且这边魅老师有一点就是什么呢，他这个信徒离的位置有点远，前锋这边的话有没有可能操作一波啊，再补信徒啊，那再把女巫走远了，再把女巫，因为这边再补信徒反而其实延缓了他这边击倒的一个节奏的，就你这边想要通过这只狗呢，你再补信徒这个狗就结束了。一波拉球拉开以后，前锋如果说能把这个球交完，魅老师这边选择过来找安逸的击球。这女巫真的是熟练度对这个角色的要求太高了，你对于抓人的一个理解，包括你哎干嘛想要偷袭一刀，这波偷袭就走远了呀，这能让你偷袭得到击倒这个击球手没有用啊，他挂不了啊，那边直接摸就好了。等于说现在2分20秒，想要上挂还遥遥无期。而这套阵容它的一个问题是什么呢？修机慢。如果说你这边迟迟不能挂上人，那我有足够的时间，哎，这边野人过来，小满哥过来送温暖了。这边一刀把前锋抬了，但是信徒消了以后，想要过去挂人也不行。马哥这边上猪，击球手状态补满。应该是一个妥妥的四人开门战了，这个局应该是妥妥的四人开门战了。魅老师这里要赢我觉得不太可能，他只能是现在的根据操作他去摸索一下谁是那个我的队友。底牌切了船，这手传送切炸了，兄弟们，这手传送切完已经没了。他这手传送切完意味着什么？我的感觉啊，他不一定对啊，我的感觉意味着对这边但凡待会儿能够救下人来，前锋拉走，女巫的击倒能力就这么点点。你这波传送切完以后没有狗或者闪，这个前锋操作空间还是非常大的，就这个点位我都能绕你半天。祭司这边要给辅助动吗？这个传送切了，为了去挂这个前锋，哎呀，抓到了！等会儿，哎，不对劲啊，不对劲，不对劲，不对劲，有一个问题，他这求职的密码机有点跟不上了，这前锋二挂，那安逸这把击球手得顶起来才行，先把人救下来，掩护我扛刀。好，这里看前锋，看前锋和击球手的两人操作。有一说一呢，我觉得如果说前锋和击球手两个里面不带卧底的话啊，应该是哎这应该是没什么问题的，因为女巫核心它是一个传送女巫，真的没有击倒能力的啊，真的没有击倒能力的。这里的话看看有没有队友能够帮忙消一下信徒，野人在不在，能把前锋这个信徒消掉，把状态一补，前锋箱子一翻，这个局就盘活了。这也是我刚刚给大家讲到为什么我觉得魅客这边切了这艘船可能会炸的一个点，就是当你切完传送其实就没有什么后续了，你后面想要再去击倒人很困难。好，前锋这边信徒一消，状态一补来了，吹起反击的号角了。
这一轮打完，基本上对于妹老师来讲，我觉得毕竟他是一个求生者玩家嘛，想要靠女巫来控场翻盘是几乎不可能了，几乎不可能了，除非这边把内奸卧底乱送，外面还有仨队友呢，但凡你乱送判断到你是内奸，我们这边就不管你了嘛，大不了。现在针对这个前锋针对不了，这前锋飞轮香水无敌般的存在，虾哥应该不太是内奸，虾哥要是卧底的话，刚才过来可能就那波就哎呀不小心失误了，被击倒挂飞了。那波击倒挂飞的密码机不够，其实女巫是一个保平争胜局，但现在的话对于女巫来讲，这个前锋就属于是根本碰不了了，他只能就静静的等待着求生者这边给他一些机会，抓到这些机会以后再来慢慢打，就现在就是边追边控场嘛。但是这个前锋我觉得只能等一等，要看看吧，不停的找机会嘛，找到机会嘛那就有机会，找不到机会嘛那也没办法，只能就认了。就这个局，现在这个局，有关说东玄，你真别说东玄来了都不一定有办法，为什么？这是一个传送女巫了，他这边只有传送女巫的击倒能力开门战很弱的，对吧？一般来说我们看女巫的话，传送一般都在开门战嘛，就我这么多比赛看下来，传送女巫开门战想要击倒人就是两信徒包夹，花半天时间能够成功击倒一个人，然后把这个人挂飞，后面再去留人就不太有机会了。这里前锋还开始准备道具了，急救手这边一球，哎呦！现在有个问题，就求助他们这机子千万不要停啊！这机子感觉一直没有在修，状态也补好了，这边道具也翻好了，差不多该修机子了。这个时候呢，只要能机子能摸上，机子能摸上，因为这个急救手是个一挂嘛，完全不着急的。野人手里还有搏命呢，祭司这边满血，祭司的信徒也消的差不多了。刚才这边祭司信徒看消了50多嘛，现在还估计70-80了。前锋来救人没必要啊，大哥，你这个救人有点风险。祭司信徒消掉，连了一手大洞，再跟野人补状态。香水不是大哥，前锋你救人，转火抓你了，救下来。那不管这救手了呀，哎，虾哥不抓吗？安逸没过半呐，抓着前锋。再守这个击球手飞轮双弹没有大心脏，前锋也没有大心脏啊。这个前锋放走不合适吧，野人来救，核心问题是密码机怎么说。外面祭司那台修掉，这边的话野人顶开，有个搏命。还有台机子，现在的话这台机子暂时没有动，不太好判断。你说求生者现在有什么问题呢？看不出来什么问题，就看小马哥这波救人吃一刀把人救下来，搏命套上，那边的话前锋的机子在动，30野人，妹老师追野人，妹老师这看到上挂飞的人根本不屑一顾，我就喜欢抓来救人的这个人。那祭司如果说把这击球手的信徒能够给消掉，这击球手不又放虎归山了吗？妹老师这边把信徒往前顶，想要去压这边的密码机，但密码机在鬼屋后啊，切船传送落地找前锋，前锋这边的话手里面有护臂。妹老师你这打的不断的换挂，不能你才是这个卧底吧。他觉得要控场，然后通过就控场的对面但凡不给机会的，因为现在对面人力多呀，那三人残局可能还能控一控。哎呦，这边祭司穿大洞走，这祭司这波低保排了呀，低保不能试吧？
虾哥的前锋也不能是吧？击球手这边我觉得好像比较难想啊，这把球是打的确实也不是特别能挑毛病。击球手这边一刀打中，妹老师真是对于一个上挂的人一点兴趣都没有。这击球手飞轮双弹没有大心脏，你再打他一刀把他挂飞了，手里面有手传送都能保平的，就打一刀击球手就你快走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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我把你击倒了我就得挂你了。来先，哎呦，这边小马哥这手飞轮救了大明，但是野人的移速慢，一刀好的野人倒地，手里还有传送，再传，看这波是不是击倒俩？给野人补上。哎，这球子还不点门呢，击球手这边身上有信徒点不了门，先把信徒消掉。前锋呢？前锋妹老师不能对吧，养猪吧，这养到开门阵一波兜底。虾哥这边想来捞人，妹老师看到了吧，看到了看到了，两边信徒都有把手，前锋手里一个护臂，有飞轮，一个护臂跳，好的，这波走位漂亮，野人一刀倒，这波的一个走位非常漂亮，虾哥，再补一个信徒，那前锋这边再捡个护臂，同样的招数再来一次，拉开，先拉开再跳护臂，这边先把野人挂上，再来做防守，哟，妹老师这波防守做的很细致呀。前锋过来捞下人，一刀飞轮没能躲掉，好的，再把前锋挂飞。祭司这边要开车，开车的话女巫本体 有传送的，女巫本体是有传送的，连大洞，这个大洞能连出来吗？切船过来走了，平局。哎呀，这打的最后还打了个平局，好家伙们。